可叹，落叶飘零。飘摇风雨中，带刀归来赤脚行。我的名字是楓原万葉，游历四方的浪人。既然你我都在旅行的路上，这段路不妨结伴同行。偶遇珍宝，是云游四方的妙趣之一。好样的，有你这种得力的兄弟，是我北斗的荣光。我是北斗，如果你也喜欢冒险，那就跟着我吧。不错嘛，又有收获了。全新的冒险要开始了，这是斩灭海山的力量。御风而行，